来看立法院国民党的党团、民众党团提出要停止起电价一案，因为人数优势，嘛伫立法院表决通过了。经济部是强调讲，电价是依照电业法办理，经济部佮台电拢是遵守电价审议的结果哦。经济部长王美花嘛强调讲，若无法度起电价，对台电的财务影响会真大，嘛影响到稳定供电。国民党佮民众党哦，嘛批评政府应该爱检讨能源政策。国民党团的总调鲍坤基是表示讲，要修电业法，未来电价要起，要经过立法院的同意。若要提限电价卖起，伫立法院用人数优势表决通过。不过经济部长王美花回应，俄乌战争和国际燃料成本一直升起来，台湾相对其他国家伫起电火钱方面已经采取较温和的态度，造成台电了钱。若无起电价，对稳定供电是不利。这样的一个挑战哈，事实上是对台电非常重要。然后否则如果没有办法这样挑战，那对台电的财务会有很大的影响。那这个也不利于台电稳定供电的一个功能。民众党主席柯文宪表示，若经济部解说有理，并无反对起电价，不过提出三大质疑，认为政府爱检讨能源政策。国民党是炮火连连，真想去批评行政院无要插立法院的决议。放回今年经济部有产审查，除了人事费用甲一般性补助费用以外，其他考虑全部冻结。另外，还阁修电业法第49条。我们会在这个礼拜五立刻抽出电业法49条来进赴二读，我们会正式来修正电业法，让未来电价的涨跌必须要经过立法院的同意。国民党团书记长洪明凯表示，立法院决议有法律效力，呼吁行政院唔通擅自扩权，甲民意来对抗。不过经济部也讲，4月7日起电价是依法办理。国民党团见招拆招，7三要提出修法，互未来电价决议爱经过立法院的同意。记者综合报道。